5月14号早，四川航空3U8633重庆至拉萨航班挡风玻璃被吸飞，致飞机紧急迫降事件备受关注。不少人疑问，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情况？风挡的工作环境非常恶劣，而要求又很苛刻，既要挡住高压音速气流冲击的冻压，又要耐低温、耐日照，还要耐鸟撞。为了透光度等原因，它的强度却没法太高，而材料又比较脆。为了满足这些自相矛盾的需求，风挡只好做成多层的夹心结构，但即使如此，也不能保证万无一失。具体来说，风挡玻璃破裂也大致和它设计时需满足的需求有关。一是外部物体撞击，如飞鸟撞击，这种情况常出现在飞机起飞和降落时；二是因为飞机内外气压差过大，玻璃老化承受不住造成破裂，这种情况发生在高空，对飞机安全和人身安全危害较大；三是风挡玻璃上的除冰垫阻丝短路，造成局部过热，致使玻璃破裂；四是风挡配套螺丝老化，或者维修使用了不同型号的配件。1990年6月10号，英航5390航班在飞行过程中，驾驶舱风挡玻璃突然破碎，机长被吸出机外，事故原因就和第四种原因有关。原来在地面维修时，维修工固定窗户用了比规定小1号的螺丝，但不论是什么原因导致玻璃脱落，现实中可能性都非常之小，具体信息只能等待官方后续调查结论。新京报懂新闻综合整理报道。